好，接下来要跟各位介绍一个，就是 Windows 的，就是所谓的档案的搜寻啊，档案的搜寻。我想要问一下各位，你有没有用过档案总管去找你的档案？请问对于结果满意吗？大家都会心一笑，表示怎么样？不满意，但是只能接受。不是可接受，是只能接受哦，因为你也找不到什么好工具嘛，对不对？敲门找不到档案的时候，你要怎么办？明明你就知道，我就档案就在电脑里面啊，就跟你穿衣服一样啊，尤其女生，对不对？我的衣服我被今天杀等级都吹过，所以只好再去外面买一件。请问找不到要怎么办？找不到要去宠物店。因为找不到，有一个那个跳蚤的那个找不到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东西呢，这个很不错哈 ，Listery 这个小软体。那么先麻烦各位从右手边这里下载，因为它最近呢有推出，以前是要安装的啦，那后来最近 5.0 版它推出免安装的版本，我想蛮适合各位的。好，就是说如果你在像我们这样环境，或者是你的电脑你不想用安装，对不对？我们就直接用免安装的，不喜欢。不要自己丢掉就好了嘛。好，跟刚刚那个一样，剪贴簿不加强不喜欢，那你就回去拥抱微软的就好了。好 ，OK， 那你从这边点进来，一样的，请你先下载下来，档案不会很大。好、哦，好，点进来之后出现这个哈、哦，你先从右上角这里，因为这样的话，因为我这个是用 GIP， 所以它直接云端连上会直接解压缩。好、哦，但是我们不要，我们是要全部抓下来，所以请你从右上角这个地方。按一下就可以把这个压缩档把它下载下来，有没有？好，在这边，然后你就按上面这个下载就好了。好，上面这个，上面这个就可以把它下载下来。OK， 有没有在这下载下来的哈？那这个档案不会太大，那么我们先让有没有4.5 mega 就好了。那一样的，你就从这个三角形点一下。先不要直接点进去，点三角形在资料夹中显示。那因为这是 GIP， 所以各位电脑应该是认得，我们按右键直接解压缩至此就好了。好，你如果是 7-Zip 跟刚刚一样，好，进来了，有没有看到一个这个，对不对？里面只有一个执行档，有看到了吗？这里好，点两下。那因为我的已经有执行过了，所以它中间有一个那个教学，就是那个语言的画面，会类似像这样的。我给各位看一下，来这里好，我们往下走哈。第一次的时候会有像这样子，你可以直接选择你的那个语系，好，我们就选择中文就好了。那进来之后，它会有个教学，好，会有个教学哈，所以那个部分你要或不要都没关系，因为等一下我们跟各位稍微说明一下。OK， 来，我先把画面还给你，麻烦你先就是先把它下载一下哈，在右手边，好，在我们右手边档案里面